的通济宫。这边的大皇宫啊，这里有监错大皇宫啊，跟那盐水那个大风有关系的，跟我们关圣帝君大风有关天宫，这里叫大皇宫。北边的就是石围后，小天堂，跟子宫南京的石围后小天堂，是竹安宫，竹安宫，万圣尊，竹安宫万圣尊王庙。